迎收看 Focus 国际话题，我是谭一伦。今天我们会带大家聚焦在美国总统拜登的亚洲行，因为这是他上任以来首度出访到亚洲。昨天已经抵达了第一站南韩，而拜登一下飞机就直奔三星半导体大厂。他演讲时也提到，乌俄战争凸显了保护供应链的必要性，也说将会加强美韩两国供应链的合作，显然想优先处理美国晶片短缺的危机。美国总统拜登在韩国总统尹锡悦的陪同下参观三星的半导体工厂。拜登全程看得仔细，毕竟同样形式的厂区也即将坐落在美国。Thanks for the incredible $17 billion investment that Samsung announced last May, soon to the United States to have a facility like this one that manufactures the most advanced chips in the world in Tyler, Texas.这次亚洲行的南韩站，拜登一下机就直奔三星厂区，充分展现了美国对晶片产业链的重视。毕竟这也是战略物资的其中一环。拜登演讲时也特别提到，俄乌战争凸显了供应链重要。Putin's brutal and unprovoked war in Ukraine has further spotlighted the need to secure our critical supply chains so that our economy, our economic and our national security are not dependent on countries that don't share our values.而拜登此行也被视为是围堵中国之旅，加上乌俄战争，政治安全议题上确实有利美国。只是北韩近期又蠢蠢欲动，可能趁拜登出访再次试射飞弹。But I must stress, it would be truly remarkable if North Korea did decide to carry out a nuclear test or some kind of missile test, certainly an ICBM, if a U.S. president was actually in the country or in Japan. 金正恩光今年就试射飞弹15次，由于北韩核试危机升高，拜登决定不访问两韩非军事区。除此之外，美国还得想办法修补和亚洲的经贸关系。On economics and trade, it's going to be harder for it. There's skepticism privately.Deep skepticism about the administration's proposed economic framework, the Indo-Pacific economic framework. When Donald Trump pulled out of the major trade agreement in the region, 这两年新冠疫情重创全球供应链，拜登积极和亚洲结盟，希望解决危机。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今天追踪第一线现场连线的是 TVBS 资深编译林芳颖，芳颖你好。好，方颖，我们要请教这次美国总统就任后第一次的亚洲行程。刚刚我们看到拜登的第一站就是到了南韩的三星厂房来参观，这代表什么意思呢？那今天拜登还会跟南韩的新任总统尹锡悦会谈，会有什么火花？要请教你。对，我们昨天看到拜登是在台湾时间大概4:30左右就抵达了南韩哦。那他第一站呢就直奔了三星的半导体工厂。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代表了南韩这一次这个拜登的访韩之行呢，就是在重视在半导体合作这一块哦。那昨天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原本是由南韩的外交部长朴正来接机。那尹锡悦的新任的南韩总统，他就是在南韩的三星半导体工厂这边来等待迎接拜登的前来哦。那这次我们看到他们这个元首的脸上哦，还有这个韩方人员脸上都戴着这个白色的口罩，上面印有美国还有南韩的国旗，来象征两国的合作，也对这次的这个访韩之旅相当的重视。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今天最重要的就是这次拜登的访韩之旅，它最重要就是今天下午要举行的韩美元首峰会，而这也是呢这个拜登上任之后第一次要跟尹锡悦来会面。那预计的在今天下午举行的这个韩美元首峰会的进行90分钟，其中呢会有大概10分钟的时间是只有拜登跟尹锡悦两个人单独的会面，其他呢会加入其他的韩方人员还有美方代表一起来与会。那预计呢在今天台湾时间的下午2:30左右呢，他们就会来召开一个共同的记者会，来宣布这一次这个韩美元首峰会的这个一些细节哦。那另外呢，就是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呢，韩美这个不仅是韩美的元首，那包括呢这个韩方呢也派出了大阵仗来举行这个晚宴哦。那晚宴里面呢，我们看到韩国呢是邀请了10大的财团的负责人会到现场来一起来作陪哦。那10大的这个财阀里面呢，当中就包含了包括昨天与会的这个三星集团的三星集团的副会长李在镕，另外呢还有就是这个现代汽车的会长郑义轩，还有 LG 集团的会长具光模，另外就是 SK 集团的会长崔泰源，他们都会来与会。所以可以看到南韩摆出这个经济大咖的大阵仗，就可以看得出来他们对这一次韩美元首峰会之后带来的经济合作的效应有多么的期待。
另外方颖，我们知道尹锡悦其实上任才10天，美国总统拜登就造访，这算是给他一个非常大的面子。特别是这次拜登没有依照过去的惯例先去日本，反而是先去了南韩。国际分析这个拜登的行程为什么会这样安排呢？好，我们可以看到，我这次这次我们可以看到，这次拜登的这个访韩之旅，其实跟过去有点不一样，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之前南韩的这个美国的前总统川普还有这个奥巴马呢，他们在这个亚洲之旅，他第一站都是先到日本，再到南韩。但是呢，这次很特别，就是呢，拜登选择了先到南韩，因此呢，就被外界推测说，是不是这个拜登有特别重视南韩这个部分？尤其呢，尹锡悦才刚上任11天而已，就举行了韩美元首峰会。那针对这一点呢，也白宫当然也被问到了这一题呀。那白宫的前发言人呢，这个萨奇他就表示说，其实这个美国对于南韩还有日本，其实都是相当重要的这个贸易个国际伙伴，因此呢，这个前后的顺序是希望大家不要过度的解读。但是我们看到韩国是怎么解读这件事情的呢？包括这个韩国各大媒体都相当的这个重视，为什么拜登会先选择来韩国再去日本哦？那韩联社是分析说，其实，在拜登上任之前，在2020年10月呢，美国民主党在全代会里面就公布了他们未来的这个纲领，施政纲领里面，其中在外交的部分呢，相当重视的就是国际同盟的部分。那国际同盟的部分呢，当中很重要的就是有提到对于北韩的这个威胁呢，要由同盟国来一起来帮助美国来对抗北韩。那细数美国在亚洲的同盟国当中，当然最重要的就是南韩了，因为南韩的这个不管是地理位置，还有跟这个北韩的关系，都是在北韩问题中的核心当事国。所以呢，拜登当然是要来跟这个南韩来讨论一下如何应对北韩。尤其这一次在这个拜登访韩的时间点，刚好就是南韩这政党轮替，南韩总统尹锡悦3月才当选，5月10号才就职典礼，因此呢，可以看得出来，其实美国总统拜登他是相当想要知道尹锡悦他对北韩的政策是不是跟文在寅有不一样的地方。因为文在寅呢，在前朝的时候其实对北韩的态度是比较缓和一点的，还希望两韩可以合作。但是呢，你在尹锡悦上任之后，他其实强调就是说对北韩需要强硬一点，因此呢，拜登也需要来跟这个尹锡悦来碰面，来了解一下他们是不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可以期待这次呢，就是尹锡悦跟拜登的首次会面，也会为了下一次未来的2年半的合作来做基础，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观察的重点。好，那确实我们就来深入探讨一下，拜登在南韩会停留3天2夜，所以在今天就是重头戏，也就是美韩峰会要登场，主要双方会谈到的，据了解会聚焦在3个议题上面。方颖是不是再帮我们分析一下呢？对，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一次呢，这个尹锡悦跟这个拜登他们的首次会面可以说是这圈众所瞩目。尤其呢，我们可以知道拜登他是一个外交老手，他已经担任之前也担任过副总统8年的时间，经常跟这些外交的元首来会面。但是呢，尹锡悦他是一个政治素人。怎么说呢？因为他之前最高只有当过南韩的检察总长，他完全没有过去的这种施政的经验。以这个政治素人跟外交老手的会面呢，当然就是会让大家相当的期待，会激荡出什么样的火花。那这次的会面呢，聚焦3大议题包括呢，就是对北韩的政策，另外就是经济安保的合作，还有未来呢，南韩跟美国在许多的经济方面的合作，都会在这一次的这个90分钟的会议里面来谈，相谈一些细节。不过呢，其中我们要特别跟大家讨论，就是在经济合作这一点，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昨天呢，拜登在第一站呢就选择了三星半导体工厂，特别要跟您大家介绍一下三星半导体工厂的重要的地位它是世界规模最大的半导体工厂，它的面积有87万坪，相当于400个足球场这么大也因此呢，这个据说在这个川普上一次访问南韩的时候，搭了直升机来经过这个厂区，他一看，哇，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这个半导体工厂，他也惊叹了一下。那这一次的这个拜登访韩的
期间，不管是这个三星的副会长他李在镕，他全程接待，而且他原本要出席一场这个法院的听证，他还特地请假来为国效力，这个理由当然也是相当的充分啦。那李在镕呢，他在介绍的时候特地展示了三星最新一代的晶片的奈米技术，来向拜登来宣示说，未来在美国设厂的时候，就是会以同规格的这个晶片的技术来向美国这边设厂，也希望呢是可以向美国这边来要求来下订单。所以呢，这次三星的这个企图也是相当的强烈哦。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其实美国呢现在面临这个晶片短缺的问题，那美国又希望可以减少对中国的依赖，因此他非常希望可以跟三星来结盟，来成为这个半导体的合作的伙伴关系。那这也是呼应了尹锡悦上任以来的他一直强调，就是说要升级韩美的同盟关系，从这个不管是军事同盟、经济同盟，一直到技术同盟，这一点就是南韩跟美国他们达成的一个共识。所以三星半导体工厂这个部分是相当的重要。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昨天呢，这个拜登呢也在这个会后访问之后呢，也在记者会上面公开的感谢三星在美国的投资，因为三星去年五月就已经宣布要投资170亿美元，会在德州美国的德州设置一个晶圆的代工厂。所以呢，双方都已经达成了共识，未来半导体合作这块绝对是相当的重要。好，当然不少人也认为拜登这次先来南韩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因为北韩了。因为北韩之前也曾放话要在拜登访问南韩期间第七度来试射核弹，这金正恩跟美国呛虾的意味非常浓厚。那国际间如何分析美国跟北韩还有南韩之间越来越紧绷的情势呢？继续请教方颖。对哦，其实在这个尹锡悦他这个就职演说当中呢，其中他对北韩的部分他就已经喊话了，他是呼吁北韩要放弃这个核试验。但是呢，这个部分如果是北韩还没有达到的，还没有放弃之前的话，南韩绝对会是培养这个先发制人的能力。所以呢，其实可以看得出来，尹锡悦对北韩的态度绝对是对跟前朝不一样的。那过去文在寅在任以来，其实他还推动了这个两韩的这个两韩的文经会。另外呢，在这个北韩方面，看本来原本是看得出来有一些合作的曙光，可惜在这个文在寅执政的五年来，北韩还是不断的频频的发射核弹啊，还有这个发射飞弹啦、啊，还有这个核试验都没有停止。因此呢，两韩之间的这个威胁一直都是存在的。那这一次呢，尤其是北韩在今年以来已经发射飞弹多达了16次，而且这次还完成了这个准备要进行第七次的核试验。所以说是现在这南北韩的关系其实相当紧张的、哦。尤其我们知道北韩现在爆发新冠疫情非常的严重哦，虽然他们的说法、啊、他们不称为这些是确诊者，他们只形容这些人是发烧的人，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北韩的疫情严重却是拒绝南韩的这个援助哦。因为呢，南韩原本在这个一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向北韩传达说我们可以提供人道的援助或者是药品的部分，但是呢，北韩到现在不仅是已读不回，甚至是未读未回，完全是忽视了南韩传达的一个善意哦。所以这次呢，我们外界也推测、哦、其实这次可能会把北韩的疫情的部分也纳入在这次韩美元首峰会的会谈当中来讨论这个对策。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南北韩的关系如此的紧绷，那北韩呢，其实他一直都没有放弃核武。外 CNN 就分析了，其实刚好是前阵子的这个俄乌战争，或许是俄乌战争的关系带给了金正恩有一个信心，也就是说呢，我只要不要放弃核武，然后我手上握有武器，外界你对我的任何的制裁我都可以不理会。所以呢，这也是金正恩为什么他一直没有放弃核武。有可能未来呢，外界也推测会不会未来俄国跟北韩的关系会逐渐的拉近，那这个方面呢有可能还会威胁到中国的地位。所以在这个东北亚局势方面呢，现在是还是相当的紧张，因为北韩一直没有放弃核武。那这一次的这个文在寅跟拜登一定也会就这个问题来进行深入的讨论。好，那接下来拜登的亚洲行其实还会到日本来会晤首相岸田文雄，同时还会启动这个由美国所主导的印太经济架构组织。南韩其实已经抢先在拜登访韩之前公开表达了参与的意愿，也预告南韩总统尹锡悦会以视讯连线来出席这个成立大会。方颖在之前也帮我们做了整理。美国拜登大统领和印度太平洋经济 framework를 통한글로벌공급망협력강화방안을논의할것입니다。南韩总统尹锡悦16号在国会举行上任后首次施政演说，也是第一次公开提及印太经济架构 IPEF。
两天后的18号，南韩总统办公室宣布，南韩正式决定加入印太经济架构。24号将以视讯连线方式出席在日本举行的 IPEF 成立大会，态度相当积极。미국은중국의경제적영향력확대를견제하기위한인도태평양경제프레임워크 IPEF 를추진하고있습니다미국은최근인도태평양지역동맹과파트너국가들의선언문초안을공람하는등각국의참여를독려한것으로알려졌습니다抢在拜登访问前夕，南韩率先表态要当印太经济架构第一批成员国。美国驻日大使易曼纽接受路透社专访透露，至少有6个国家，包括日本、南韩、澳洲、纽西兰以及菲律宾和新加坡，会签署加入 IPEF。这个经济架构将涵盖电子商务在内的贸易领域，加强供应链、基础设施和清洁能源、税收和反贪4大项目，力抗中国主导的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协定 RCEP。挑动陆方敏感神经。또신냉전위험을방지하고진영대치에반대하는건양국의근본이익과관련된것이라며미국주도의대중국압박에한국이가담하지않을것을촉구했습니다大陆外长王毅和南韩外长朴正17号通话时，直接表明不希望南韩加入印太经济架构。过去南韩政府顾虑中国看法，为避免韩中关系恶化及中国报复，对美国政府主导的牵制中国计划总是态度模糊。尹锡悦如此明确表达加入 IPEF 实属罕见，南韩学者多半持肯定态度，看好尹锡悦政府借初期参与取得主导地位。부담으로작용할수도있고요한편으로도기회가될수있습니다그포괄적전략동맹으로한미동맹을강화하겠다는것은이미전임문재인정부에서부터작년5월에한미정상회담에서그러한포괄적전략동맹으로강화하는부분에대해서많은부분에서이제그공동성명에서합의를한부분이있죠韩联社分析，尹锡悦特别提到要借着 IPEF 机制稳定国际供应链，可能是要强调这是出于国家利益发表的言论，而非为了牵制特定国家。如此一来，就不会与中国有任何直接利害关系。但是，南韩在经济上长期依赖中国大陆，尹锡悦想要和美国靠拢，多少有风险。안보문제에있어서미국과협력을하되시장으로서의중국의기능절대무시할수없기때문에尽管南韩国内也有反对声浪，担忧中国反弹带来的负面影响，但多数学者认为，南韩不加入 IPEF 的影响更大，不能因为中国反对，南韩就不加入。南韩要优先考虑的是，加入 IPEF 是否对国家利益有帮助。同时，也有分析指出，南韩要看中国脸色的时期已经过去了。정부가주요국과경제안보협력을확대하고국제규범형성을주도하기위해서는然而，中国是南韩最大的贸易伙伴国，也连续13年成为日本最大出口市场。尽管日韩积极参加美国主导的印太经济架构，长期以来中日韩之间形成的产业链和供应链的深度融合，将使得中日韩难以脱钩。尹锡悦是否真能硬起来对抗中国，考验新政府的施政智慧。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的确有加入 IPEF 考验到尹锡悦的智慧，但方颖啊，我们这两天又听到尹锡悦说，加入 IPEF 绝对不是为了排挤中国大陆，这是不是还存在一点安抚的味道呢？怎么回事啊？其实，在去年呢，拜登提出了这个 IPEF 印太经济架构的时候。当时的前朝这个前任的南韩总统文在寅，他当时并没有在第一时间就表态要加入哦，因为当时呢是顾虑了中方的看法，所以南韩都一直没有表态。但是呢，到今年3月，这个文在寅的这个政党轮替之后呢，尹锡悦上任，他立刻就表达了他要加入这个印太经济架构的构想，而且呢，他在5月10号上任，在这拜登的出访前，立刻就表态说我要当第一个成员国。第一批成员国的这个用意是什么呢？首先呢，就是南韩要展示对美国的这个同盟的决心。美国提出了这个印太经济架构，我就要当第一个成员国来力挺美国。那其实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虽然这个印太经济架构目前都还没有实质的这个构想哦，但是呢，南韩当第一个创始国的好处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你可以加入这个核心的议题讨论，另外你也可以提出对自己本国的一些好处的一些优势来跟其他的国家一起讨论。而且呢，尹锡悦他在这个宣布加入之后呢，24号就要以视讯的方式来参加这个印太经济架构的成立大会。所以可以看到，我这个南韩展示的这个决心是相当的积极。那在这一场这个
印太经济架构的合作当中呢，未来在这个合作上面会不会激怒中国呢？其实原本是传出说这个南韩的这方面是不是已经不用看中国的脸色了，但是好像也未必哦，因为南韩的官方呢在这个新闻出来之后呢立刻就出来灭火了，是说其实参加这个印太经济架构其实是一个供应链的同盟的关系，并不会排挤到中国，而且也没有要跟中国疏远的用意哦，所以呢南韩官方的这一番话或许就是希望可以安抚那个中方的这个心情哦，因为之前呢这个大陆外长的王毅哦，他已经在跟这个南韩的这个会谈这个电话讨论当中已经很明白的表示说希望南韩不要加入印太经济架构，但是呢南韩已经表态了嘛，所以这个话已经收不回了，现在就要看南韩怎么样在这个安抚中方的心情，同时要跟这个美国表态来加入他们的力挺，但是现在大家也担心说是不是南韩抢先加入了这个 IPEF 印太经济架构之后会不会排挤到未来比如说台湾也想要加入这个经济架构呢？那专家是分析说其实这一次南韩它主要是展现它对美国的表态积极力挺的一个举动，所以呢它并不是真的说尤其现在还不知道这个架构里面实质会有什么样的内容，它只是先表态，所以呢它并不是为了要排挤其他国家加入的机会，台湾呢也希望加入这个经济架构可以跟美国有更多的合作，那美国国务卿的布林肯他也说了其实这个经济架构印太经济架构并没有排除任何的国家，不排除任何国家当然也包括台湾，所以呢台湾其实还是有机会以台湾的这样包括台湾的半导体还有这个供应链的这个优势来加入印太经济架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24号就要发布这个成立大会，目前第一批的名单当中呢除了日本南韩纽西兰澳洲还有这个新加坡这几个国家呢可看起来台湾是没有在第一波的名单之列，那我们有没有机会呢可以加入第二波名单或第三波名单就要看台湾跟这个美国双方的讨论了。好，另外我再回到拜登亚洲行，他到南韩降落的地点是在首尔附近的乌山空军基地，那这空军基地其实有一些特殊性对吗？再请教方颖。对哦，其实这次这个拜登呢，他在这个飞抵南韩的时候，跟他明天要离开都一样，是从这个乌山空军基地来进出。那这个乌山空军基地呢，是在这个位于首尔以南的这个京畿道的附近哦。那这个地方呢，其实它这个空军基地有一个很重要的位置，就是它是一个这个韩美空军最高级别的指挥部，可以从这边呢直接指挥整个这个韩半岛的这个作战的这个发布这个指挥令。算是这个相当重要的一个中心，而且呢他们还会拜访当中的这个航太指挥部，所以呢这个包括尹锡悦跟拜登他们两国这个元首同时在拜访这个地方，其实就像具有一个相当重大的意义哦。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美军呢在这个韩国其实部署了相当多的美军基地，但是这个基地的分布看起来呢是重西清北，也就是说呢，如果你部署在北方的话，是比较针对这个北韩来做防御。但是我们从这个地理位置看起来其实是反而是对中方的方向比较有机会是，这个防御是往中，而不是对北韩。所以这个也是让大家非常的这个觉得有意思的一点哦。那其实呢，在这一次韩美元首同步来拜访这个空军基地，其实也是一方面也是对北韩有一点宣示这个传达一个这个警告的意味啦，因为北韩频频射弹，而且可能又要发布核试验，那在参访这个作战指挥中心就有一个相当的重大的一个象征意义。那拜登呢在明天下午来到这个乌山的这个空军基地来，不管是视察还有这个慰劳这个美军弟兄，接着呢就会前往日本继续下一站。那接下来呢，美韩在这一次打下基础之后，未来包括说在个两方的任期之内，未来两年半之内，美国跟南韩双方还会有什么样积极的合作，那就让我们拭目以待。好，谢谢方颖带给我们最新的这个国际分析哦，确实可以看到美国现在对于中国大陆的崛起是非常忌惮的，再次感谢方颖。谢谢，欢迎回到现场。接下来我们要持续关注到的是乌俄战火，现在仍然持续进行，最新的状况我们要交给资深记者向如带我们了解。
好的，一伦，首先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呢，那就是俄罗斯的国防部呢，他们声称乌克兰东部的卢甘斯克地区呢即将遭到解放哦。换言之呢，俄罗斯呢他们快速的就要控制了卢甘斯克这个地方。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卢甘斯克地区呢，它其实是乌克兰最东部的一个州，紧邻的就是俄罗斯。同时的话呢，它也是乌克兰重要的工业大城哦。大家还记得吗？2月21号，其实呢，在战争之前的时候呢，俄罗斯总统普京他就有告示说，他向大家宣布承认了卢甘斯克共和国以及顿内茨克共和国。换言之呢，这两个地区呢都是属于亲俄的政权。一旦俄罗斯他们控制了卢甘斯克地区的话，那么就会在当地设置了军事设施哦。好，那这样子的话呢，其实是紧邻着北约国家的边境。当然这也是因应了北约东扩而来。看完了前线以后呢，再带大家来了解一下呢，那就是战争何时会结束，这关系到了很多人哦。好，那大家来了解国际关系的这个军事专家呢，他们就从两国领导人的态度呢来分析，发现到呢其实冲突还是在继续哦，而且呢可能还会拖上好长一段时间，变成了是一个长期僵持。再来的话呢，那就是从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日前的时候呢，他宣布乌克兰的战争状态还要再延长，他签署了一纸总统令。这一纸总统令的话呢，把乌克兰的战时状态从5月25号往后再延长90天，到达了8月底。好，接下来的话呢，再带大家来了解各国对于乌克兰的援助状况。先来看一下美国，美国呢再一次对乌克兰实施的军事援助1亿美元哦。那同时的话呢，美国跟他的盟友也会对于重要武器以及设备呢如何快速运到乌克兰来进行讨论。除此之外的话呢，美国国会他们还通过了一项援助乌克兰的法案，只要拜登签署，他们它就会变成了一个法律哦。这个法案的话呢，它会对乌克兰提供3样帮助。第一个的话呢，那就是201亿美元的军事援助，包括了采购了防空导弹、远程火炮等一些武器系统。再来第二点的话呢，就是为乌克兰提供了超过80亿美元的一般经济支持。第三个的话呢，就是有超过50亿美元的粮食援助金哦。好，看完了美国以后，再来看一下欧盟。欧盟它是如何来帮助乌克兰呢？首先的话呢，那就是路透社柏林的消息，欧盟呢他们现在正在研究如何把冻结俄罗斯寡头他们的资产呢，用于重建乌克兰战后的基金哦。哎，这你打人家，好歹要帮助人家做一些贡献吧。于是呢，欧盟呢，他们就说了，其实呢，自从战争爆发以后呢，西方国家对于俄罗斯实施的一系列的制裁，包括了跟克里姆林宫关系相当密切的俄罗斯的富豪们，还有一些寡头们，他们首当其冲哦。截至目前为止的时候呢，欧盟他们已经同意冻结了数百位俄罗斯的商人还有官员他们的资产。但是呢，其实呢，在法律层面上面呢，会有一点比较困难的地方，那就是你很难去认证这一些房地产、游艇，或者是呢银行里头的账户资产，他们呢真正的所有人是谁？好，为此的话呢，欧盟委员会他们试图要建立一个什么共同的法律框架？换言之呢，就是让欧洲各国的政府呢更容易去没收了俄罗斯寡头的富豪资产。那么这一项提议当现在呢还在准备当中，能不能成功要打上一个问号。为什么呢？因为这样子的话，其实是需要所有的欧盟国家都能同意哦。但是呢，我们都知道有一些国家呢，他们比较传统，对于这种司法改革呢，他们呢就会有一些犹豫，而且呢态度比较谨慎，毕竟要改变的是他们的当地法律制度。除此之外的话，一样是路透的消息，那就是欧盟的委员会呢，他们提议要向乌克兰提供了90亿欧元的贷款，好让他们在战争当中维持国家的正常运转。议论。好，这样听起来，不管是重建乌克兰，或者是这个战争持续，都会陷入焦灼。而且我们刚才听到了，应该会持续到8月底。那谢谢这个向如带给我们最新的乌俄战情分析，感谢您。好，接着我们要看到是美国参议院最新也同意对乌克兰提供近400亿美元的援助，这是美国至今最庞大的援乌方案。而这次乌克兰可以一步步的击退俄军，其实最主要就是靠着美国送来的军务，不管是战争初期的标枪、刺针飞弹，或是最近的 M777 榴弹炮，接下来美国的凤凰幽灵无人机也将上阵。这就是乌克兰士兵靠美国的刺针防空飞弹对抗低飞的俄军直升机。
指空防重要，地面战中令坦克闻风丧胆的反战车利器、标枪、飞弹，美国也没缺席。This is an anti-tank guided missile system, a bit shorter than the Stinger, but it is also shoulder fired and can be operated by one soldier.面对俄军入侵，乌克兰能撑到三个月，关键在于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提供各种军备武器。现在美国参院更通过规模最庞大的援助乌克兰经费，金额高达近400亿美元，将近台币1.2兆。The yeas are 86, the nays are 11, and the bill is passed.这项支出法案10号就在众院通过，却因为共和党议员搅局，直到19号才在参院压倒性通过。连同3月的136亿美元法案，等于短短2个月，美国援助乌克兰的金额就达到近540亿美元。It is enormous. In fact, it is more than the United States spent on the entire foreign aid budget in 2019.Once the bill passes, it's going to be flown to Seoul, so President Biden can sign it during his trip to Asia.近400亿美元的法案包含国防情报支援、给国务院进行大使馆运作及人道主义援助等等。同时，拜登还第10度动用总统拨款权。And President Biden is now promising more, specifically 18 150mm howitzers, 18 tactical vehicles for them, 18 artillery tubes.36 counter-artillery radars. This is just another specific to-do list. 其实乌克兰最近也刚收到首架来自美国的 Mi-17 直升机，预计将收到11架，补强乌军武器不足。还传出美国加码援助镭射制导火箭弹，能够用皮卡车携带，方便游击战。从时间轴来看，美国在3月军援主力放在标枪、刺针、防空飞弹，4月起提供的无人机款式越来越多，还包括自走炮、战术车。而在4月21号，拜登宣布支援神秘武器凤凰幽灵无人机，以及堪称抗俄大杀器的 M777 榴弹炮。现在还传出美国考虑将波音公司的鱼叉飞弹以及挪威制的康士伯格海军打击飞弹运往乌克兰。A NATO military official says momentum has shifted significantly in favor of Ukraine. The official says Ukraine's forces are now on the offensive against Russian troops in several areas.车内满满炸药，乌克兰士兵分工合作，把炸药安装在桥墩下，这是为了阻止俄军进犯，不得不自毁乌东地区大桥。乌克兰在西方军援下士气越来越高昂，力退入侵者。TVBS 新闻综合报道。接下来追踪第一线现场，邀请到的是国防安全研究院军事战略暨产业所长苏子云。所长好。主播好，各位观众好。所长，武力恫吓其实最引发关注哦。美国总统拜登在南韩访问，北韩就威胁要核试或是发射飞弹。所长，您分析北韩到底在想什么呢？那朝鲜半岛的安全以及非核化，自然也是拜登走访韩国的重要议题。您观察未来的情况会如何？就是主播，我们可以看，就是这次拜登的亚洲行，我的观察是。他要建构的是一个经济版的北约哦，那再回到朝鲜半岛问题，其实北韩的政权就是金正恩政府，他其实目前手上已经有了火星17的洲际飞弹，还有 KN 三型的这个所谓的铁路飞弹，用列车进行飞弹的载运再发射啊，还有高超音速的一个飞弹，所以他现在等于是说有高飞球、平飞球。哦，还有这个变化球的这种投射载具都有，可是简单讲，它现在这种飞弹试射的边际效益已经大为降低了，也就是说，北韩到今年为止，2022年今年已经试过14次的这个飞弹的发射，可是在国际间的这个效益并没有像以往那么的震撼。当然，一个是跟刚刚我们新闻主题的俄乌战争有关，但是同时也是俄乌战争的关联，所以让就是美国、日本、澳洲、英国等等的，甚至南韩本身的感受到这种中共的这种威胁感越来越急迫哦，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北韩他想用试射飞弹或甚至会再进行核试的这个动作，
来引起国际间对他的关注或是一些利益交换，主要就是说希望美国跟联合国可以减轻对北韩的经济制裁，这是北韩他可能会采取的一个就是国家的目标。我想就是未来可以观察的是2018年这个川金会，也就是美国前总统川普他跟金正恩的会面在越南，他所提出了一个可能的模式是北韩就是越南化，变成经济发展为主，这一点是未来金正恩可能会就是考虑发展的一个方向。好，所长，这次拜登的空军一号到了这个南韩，他选择降落的地方是在乌山空军基地，这是一座美国空军跟南韩空军共用的军用机场，但位置是在南韩的西边，很多人就解读这基地的配置有点重西轻北的感觉，也就是会被认为对付北韩是假象，真正力气是放在对付中国大陆上头。你怎么看这个乌山空军基地呢？是一伦，你讲的非常重要，就是说其实就我们的研究，南韩有总共有8个主要军用机场，有6个在西岸，2个在东岸，那乌山、群山、瑞山这些基地都是靠近就比较靠近中国大陆这边，就是面对黄海。乌山空军基地其实跟台湾也有所关联，比如去年访台的达斯沃克参议员，他们的 C-17 运输机就是从乌山基地起飞，在直飞台湾的松山机场。那同时在冷战时候，乌山基地有部署这个斗牛式的战术的核武，当时在台湾也有部署类似的核武。所以从这个简单回顾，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的确像主播说的它是比较重西轻北的。那第二个乌山基地它其实是一个小城市就是里面有高球场，还有就是超市、电影院等等都有，基本上就是一个美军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空军的一个堡垒要塞。在这种情况下，我想就是对于北韩来讲，这个乌山空军基地就是南韩他空军部署的一个重点。可是同样的，就是在面对中共的威胁，特别是来自于韩战时期的这个经验，美军一直很担心，就是万一北韩有事的时候，中共可能会增援，也就是跨过黄海进行这个登陆。我想这个并不是无的放矢，因为从公开资料来看，中共的这个北部战区是有配备这个所谓的陆战旅还有就是动拐五的这个三栖攻击舰，未来也可能会有一艘配备在这个北部战区的海军。也就是照中共的一个战略预估，如果说北韩跟南韩发生军事冲突的话，那他就可以不像在韩战的时候，就是所谓的人民志愿军跨过鸭绿江从陆路进犯，而可以从海路进行两栖登陆，重演当时麦克阿瑟就是说仁川登陆的北京版那另外的南韩跟美国这边也是有所准备，他们本来就有所谓5029计划也就是当北韩的局势不稳的时候，美国跟韩国可能会联手就是进入北韩去颠覆北韩政权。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就像主播说的这些空军基地的配置的确是重西轻北为主的。好，不过拜登亚洲行的这时候其实还有乌俄战争，当然有一派说法认为拜登就是要告诉中国大陆千万别像俄罗斯这样，那拉拢南韩跟日本已明显很针对的就是逐渐崛起的中国大陆。所长，你怎么看南韩的新总统尹锡悦的态度呢？是尹锡悦，他其实在竞选的时候就已经展现出他强调这个民主跟自由为基础的一个价值，也就是要靠向美国的这个安全和联盟，要重振美韩的这个军事安全合作，所以也包括就是要扩增这个萨德飞弹的部署。那萨德飞弹它其实最重要是这个雷达，等于说它向北向西就是可以侦测北韩发射的飞弹对韩国自己的威胁，同样的也可以协助美国就是侦测来自于中国东北方这个陆基的弹道飞弹，甚至黄海的潜射弹道飞弹发射的时候立刻会被这个萨德雷达抓到。那中华民国这里的乐山雷达其实也可以照顾到东北方，所以就变成一个雷达网可以预警。那同样的，在这种情况之下，很清楚了，就是说尹锡悦他也会修补跟日本的关系同样的，他们主要就是说面对中共这种就是威胁，事实上就像我们刚才聊过的，
北韩的这个军事威胁其实边际效已经递减了，传统兵力北韩是很难跟南韩对抗的，所以他发展有限的核武，也就是确保他的那个政权的生存。在这种情况之下，就是尹锡悦他会采取更加向美日靠拢的部分。所以就如同我们刚才破题所说的，这次拜登的印太之行主要是巩固对于中共这种围堵，那经济版的北约会是他的第一步，也就是所谓的印太经济框架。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就是拜登总统在访问韩国的第一站，就是到了所谓的他们半导体的一个厂区去做一个参访。在供应链还有就是科技合作的部分，就是可以进行对中共的这一种就是经济上的一个围堵跟封锁，避免中共未来的军力会取得先进晶片，就是扩大它的军事威胁。我想这种态势是非常明显的。好，听起来现在这个美方拉拢南韩跟日本，就是要联合来抗中的意味非常浓厚。那谢谢所长带给我们最新的国际资讯，感谢您。是，谢谢主播，谢谢各位观众。好，确实现在美中的角力正在上演，尤其同时中国大陆也派出了辽宁舰在西太平洋演训，北韩也频频放话要在试射飞弹，这看起来都是冲着拜登而来。大陆航空母舰辽宁号三号起持续在冲绳石垣岛南方太平洋海域进行起降演练，央视曝光演训内容还用英文警告外国军舰飞机别想靠近。This is Chinese aircraft carrier MI6. You are approaching our task group. Yield to avoid misunderstanding and miscalculation. Please keep a safe distance away from us.针对辽宁号连十天演练舰载机起降，日本航空自卫队绷紧神经，表示一旦侦测到敌机进入，就会派出 F-15 战机升空拦截。最大速度については音の約 2.5 倍、時速でいうと30キロ近く出すことができます。高度は規則で5万フィートまでと決まっていますので、それ以下での訓練も計画をいつもします。事实上，日本近几年也频频遭到攻击骚扰，光去年一整年紧急升空次数就多达1004次，是目前为止的第二多。其中从冲绳起飞的任务就占了60%。防衛省は中国が情報収集とみられる活動を活発化していると分析。台湾有事などが懸念される中、沖縄は重要な防衛拠点なのです。台日军情牵一发动全身，日本媒体特地来到日本最西侧的与那国岛，这里距离台湾最近只有110公里，天气好的时候甚至能用肉眼看到台湾。当地渔民因此担心，若大陆真的对台动手，冲绳也将受到波及。自衛隊基地そういったとこがあるとこは最初に狙われてくるんじゃないかっていう話もあるしね。またウクライナ見ても。戦闘基地基地を叩いていってるわけですから、その恐怖っていうのは徐々に抱き始めていると思っています。而日媒分析，辽宁号一系列演训就是想展现从东侧攻台的能力，同时也想试探美日两国如何因应。首先呢是弹药能力，十天200个架次的频繁起降，这是一场中等规模以上的作战行动。第二呢，他担心位置，但日本呢有可能会认为对日自己构成比较大的威胁。第三是弹药差距，自己的航母和中国航母怎么比，这是个大问题。不过美军很快有所回应，近日已派出2栖突击舰迪里波里号抵达西太平洋，支援区内的2艘航母林肯号和雷根号，加上日本的朱云号，形成4-1紧盯辽宁号的对峙局面。然而不止西太平洋，大连海事局近期发布航行警告，表示从17号到22号会在黄海北部举行军演，东海海域也会有相关军事活动。陆媒宣传这是四大战区海陆空大练兵。You know, we must prepare together for long-term strategic competition with China.对此，即将在20号先后访问南韩和日本的拜登，势必在聚焦抗中议题。另外，美国还要担心北韩金正恩可能趁拜登出访期间又发射导弹。That our intelligence does reflect the genuine possibility that there will be either a further missile test, including long-range missile test, or a nuclear test, or frankly both.不过专家说，拜登这次出访适逢乌俄战争，亚洲国家看在眼里，会比过往更愿意和美国加强合作。Ukraine crisis has
awakened our allies in Asia, particularly Japan and Australia, but Korea, Singapore and others. President Biden actually goes out with a really lucky set of political alignment in Tokyo and Seoul. Kishida, the Japanese prime minister, is very focused on strengthening the alliance. And Yun wants to do more together.拜登出访前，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和杨洁篪通话。杨洁篪警告美国别想打台湾牌，否则只会把台海局势带入危险境地。TVBS 新闻综合报道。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不仅大举破坏了基础设施，现在还传出俄罗斯趁机偷走乌克兰大量的谷物，有部分已经转运到了叙利亚销售。乌克兰估计被偷走的谷物多达40万吨。第一起战争罪在基辅开庭审理。21岁的俄罗斯大兵西西马林面对丈夫被杀害的遗孀质问，他当庭道歉，请求原谅。受审的俄国大兵低着头，神情黯淡。他说是指挥官下令要他们杀害乌克兰平民。而 CNN 独家取得这段画面，就是2月28号一批俄军坦克军队遭乌军炸毁。Show a column of Russia's 4th Tank Division after it had hit a landmine and its soldiers had fled. 当时慌乱逃窜的俄军当中就包括受审的西西马林。What did you feel when you killed my husband? Shame.乌克兰一辆农业拖拉机正在田里耕作，不过仔细一看，它的周围都有乌克兰坦克在一旁保护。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景象，是因为传出俄罗斯在攻打之际还偷运走大量的乌克兰谷粮。Footage obtained by CNN from Militopol, Zaporizhia, shows trucks bearing the white Z symbol of the Russian military, transporting grain to Russian-held Crimea.乌克兰方面统计，俄军偷走的谷物总计多达40万吨。泽连斯基痛批，这根本是粮食恐怖主义。This is not just a strike at Ukraine. Without our agrarian export, dozens of countries in various regions of the world have found themselves on the brink of food deficit.俄罗斯将偷来的谷物用货船运往其他国家都遭到拒绝，直到8号，船终于停靠叙利亚拉塔基亚港。专家表示，北非和中东国家因为严重粮食危机，别无选择，还是会进口俄罗斯偷来的谷物。TVBS 新闻谭根妮综合报道。那拜登亚洲行的最新状况要来关注到，昨天才刚抵达南韩，没想到美方的安全团队竟然有人员传出酒醉闹事，袭击南韩公民。目前警方已经展开调查。华邮报道，这位30多岁闹事的男子是美国国土安全部秘情局一员，和同事提早抵达首尔协调总统保护行动。用完餐后要搭计程车回首尔君悦饭店时，就和司机及两位南韩民众起了争执，饭店的保全人员随后介入并报警。秘情局又也声明，这位值班在非值班时间闹事的职员违反了规定。就在拜登抵达南韩前2个小时，这位肇事的职员已经被美国强制送回来休假了。那是这最新的拜登亚洲行的最新状况，提供给您。